那有些东西说西医才可以治，中医不能治啊。然后西医很慢，那治翠花人咳嗽3个月，西医说是慢性咽喉炎。那知道慢性咽喉炎没有救嘛？哦，那鸡桃哦，你吃很大美皮亚的话，那把它你吃，你不可吃到全好，因为吃超过好几个月后，你肝就开始 failure 哈，所以也不能吃太多，说是你 self healing 慢慢好。西医已经不能说你没有救啊，不能啊，你不能吃西药，反正也没药，就是给你1个月啦。如果是你有救就有救，没有救就不要再吃了啦。哦，他没有好啊，然后一直咳嗽啊，然后他咳嗽会不断的严重的时候一直咳到那种把那种肠道吐出来的感觉，然后他咽很痒，可是却没有东西堵在那里。所以梅核气就是说咽痒跟梅核气西医的病名，不是中医的病名哦。这样写是特别是做 note 说，梅核气是说中医西医认为是你就病人自己觉得这个咽喉卡住了，吞咽觉得很困难，可是你去看没事啊。哦，西医认为梅核症是什么？精神官能症，头脑有问题啦。哦，那不是中医认为是，其实咽痒跟梅核症其实是就是有东西在这边。哦，就半夏厚朴汤这里，但其实我就是用半夏厚朴汤哈。那有痰，那本来是黄的，可是慢慢变成白的。手脚冰冷，寒症开始出现嘛，易流汗，晚上但是没有盗汗。好，所以这个就算比较像是我真的在问诊的情况了。那我想这边没有，好，有一点哦，躺下来容易咳。什么东西躺下来会变化 ？liquid。对，你肿块躺下来，你说压迫到，很 likely 哈，因为人体不会有 void 嘛，不会有空气，所以你躺下来，肿瘤压迫是你不管怎么样都会压迫到。躺下来会变化，就要想到一定是跟 liquid 有关。哦，水饮、痰饮在 liquid 哈，那醒来的时候精神还可以啊哈，然后那你看月经很晚才来，寒症哦，月经这个30几天才来，那脉也 match 嘛，都寒嘛哈，什么方半夏厚朴汤，哦，半夏厚朴汤就这样，生半夏、厚朴、茯苓，苏叶。跟茯苓油哈，炙甘草啦哈，炙甘草。好，那生姜是因为 controversial 嘛，因为你如果常开生半夏，人家说有毒，比如说就反正你生半夏姜之后就没有毒嘛，所以除非是宫脑瘤这一类的，我还是其实我认为不需要开生姜，我还是会开哦，因为这在医疗上面比较 safe， 因为通常你要会治半夏就是用去姜治啦，用姜水去泡，就让你去稍微煮一煮啦。所以你在治牙姜你就加生姜。后面是什么？小青龙汤的变方嘛，麻黄、白芍啊、干姜、炙甘草、细辛、桂枝、乌龟子嘛。所以基本上就是厚朴半夏汤加上半夏厚朴汤加上小青龙汤。这在感冒我常常用啊。感冒就咳嗽得不得了，常常用。它其实上是慢性咽喉炎的首选啦，前半段了，后半段要照看。好，然后下针是什么？先看公孙内关，还记不记得公孙内关口诀是什么？公孙内关胃心胸嘛。好，这中医的七经八脉的配合。好，所以你胃心胸，管你是咳得不得了，管你很难受的时候，我都会下。那另外一个常咽喉不舒服者，列缺燥海我也常下。那我为什么不选它为列缺燥海？因为我觉得我选太渊，太渊是肺经的母穴，你久咳或太渊效果好一些。哦，你短时间喉咙受伤，昨天才开始，上个礼拜才喉咙不舒服，列缺燥海效果很好。你变 chronic 要补的时候，我会用太渊。那既然你选了太渊，你在下列缺燥海有点重复，所以我干脆就选公孙内关。1个礼拜后好了，真的就1个礼拜后啊，1个礼拜嘛，没错嘛，9号，只要超过1个礼拜啦，8天后再来复诊。他说他好了，然后吵着不要吃药，搞给他说不行，你还要收尾，还没有合格，那又怎么办 ？compromise 给他各种药，好，那但是我把它改清了有不用麻黄类的，因为它已经没那么严重，半夏厚朴汤照开。可是后面加苓桂竹甘汤，苓桂竹甘汤就是中隔有水的时候一个散水的一个，常常是你晕船晕得很凶的时候，先吃几个礼拜的苓桂竹甘汤，吃2天没有用哦。这边有人问过，这2天我不知道谁问过哦。那2天没有用，要吃1个礼拜哦。那你散水以后，那下针的话反而变得更 generic 一点，太渊继续下，因为他说他没有咳了。但是我觉得他肺还可以补，
另外下这3个针，三阴交地基阴穴，那是我 one of my favorite set。好，这个叫做三黄啦。好，这中医认为三阴交地基阴穴各有各的用处，可是3组针合来叫天地人三黄，在利水上最好的穴位。哦，刚才讲就跟五苓散很像，或者说你身体不管你抵抗力不足，抵抗力今天什么样抗劲也好，虚弱也好，中医认为很多的 liquid 在这个血管外面啊，三焦这所谓三焦系统啊，在所谓淋巴系统啊，在组织液啊，水分更多。那这个调节起来的话，你很多病会有好处。所以说去疫区，你不知道该怎么治疗，先喝五苓散嘛。那以针法来讲，这是最 match 的啊，三阴交地基阴泉。那我诊所基本上很多时候不知道该怎么办，或者说我觉得反正你很少来看诊。好，你可能2个礼拜、3个礼拜、4个礼拜才来看诊。instead 说针对某些小病试试看，你抓大轴，才比较有 benefit 啦。所以我诊所的小医生就是助理就常常我说你这么喜欢上这3个，因为你要看病人是什么样的情况。如果他很急，每2、3天来一次，你可以针一直换，就可以不同的头痛、脚痛什么开始一直换，对他都有帮助。如果他很久才来一次，你去治他一点点头痛，就像 Steve 讲的，你治好了以后，所以才下一针，根本今天好没有坏，你宁可抓大纲，对他病人是最 beneficial 的。所以你要考虑到哪些事情在他的情况下最 beneficial， 而不是说我在 show off my 功力。要修功力的人很多很多，甚至我最喜欢就是你膝盖痛来下给你看，那个最适合修功力的。可是，在这种针法最平淡，可是对这种下次不会再来的病人，其实最有用。他已经好了，他不会再来了嘛，除非下次再咳嘛，OK。